一个画面上通通都是肌肉棒子的游戏，看起来应该很硬汉吧？没想到多年后看起来似乎不是这个样子。各位变态，大家好，我是魔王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《未来战士》这款游戏。1986年5月 ，Tecmo 在街机上推出了一款横向动作游戏，就是《阿格斯战士》。推出之后，由于流畅的操纵性与关卡的设定而大受欢迎。这款游戏受到欢迎的程度，甚至于在推出的同年，就在 GameStop 杂志中获得了评选部评选的 Game of the Year 银赏的大奖。狭带的街机版受欢迎的程度，于是 Tecmo 便将其移植到了任天堂上。于是 FC 版本的《未来战士》就在1987年4月14号在日本发行了。值得一提的是 ，Tecmo 这间公司就是后来与光荣合并的特库摩，曾经制作知名的《生死格斗》、《天使之翼》、《忍者龙剑传》、《所罗门之钥》、《怪兽农场》等名作，也是实力相当坚强的游戏制作公司。FC 版与街机版相较，本作虽然与街机版有着相同的故事，但进行了各种改动，其实是完全不同的作品。它不再是以商业游戏风格为主的动作游戏，而是像动作 RPG 一样的设定，包括战斗的成长系统与先人隐士们的对话场景。熟悉的日落舞台背景也被使用双重卷轴的技术再现。包装上的插图不再是商业版那样的猛男角色，而是针对当时任天堂主要用户儿童作为设计的可爱版。副标题的疯狂大晋级阿加梅恰大晋级似乎也是针对低年龄层的考虑。本作当年在日本发售的时候，其实没有像街机版那么火爆流行，即便是在专业杂志上也没有很高的评价。那么为什么要在它发售34年之后才向大家推荐这款作品呢？因为这部作品拥有非常独特的魅力跟玩法，相信不仅对魔王来说，对很多玩家来讲，它也是非常经典的一款游戏。由武斗神因陀罗所掌管的繁荣圣地阿鲁戈斯，天空上方某一日出现了一座飞行城堡——兽王莱卡的天空牙城。从天而降的兽人族在无尽的残虐手段下，一夜之间建立了一个邪恶的帝国。兽王还夺去了武斗神因陀罗创造的和平象征——和平之门，使得和平的希望也随着大门而一起消失。人们失去了笑容，只能不断地吟唱着古老的预言。当大地被野兽侵扰时，阿鲁戈斯的战士将再次苏醒并拯救他。现在战士苏醒了，战士将借用武斗神因陀罗的力量打败兽王，重启和平之门。而兽王就在天空的牙城等着你。玩家能够操纵一位持有溜溜球盾型武器千变神盾的战士，然后向兽王莱卡发起挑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中文翻译的千变神盾 Diskarma 其实就是 Disc 加 Armor 的意思。玩家在击败敌人之后，战士的腕力、胸力等等参数以及体力的最大值都会增加。游戏中获得新型道具之后，战士会增加精神力，透过消耗精神力，能够使用力量提升、战士的契合、体力恢复等潜在能力。除了延续街机版的横向关卡移动模式之外， FC 版更将其改动为地图搜索类的动作 RPG， 让游戏能够在多张地图之间来回进行切换。此外，添加了由上而下俯视的大地图模式，能够连接许多的地图领域，并且追加了俯视大地图的敌人元素。而大地图模式之中都有一扇门，进去之后可以移动到另外一张地图，还可以从里面的凶贵系仙人爷爷里面获得各种情报。游戏中需要找出被兽王囚禁在世界各地的5位因陀罗斗神，再收集仙人与因陀罗给予的道具：仙人的锁链、风之滑车、炎之十字弓、战士的文章、因陀罗之铠、天马之笛。主角就能够逐步到达过去无法到达的地图，最后进入兽王居住的天空牙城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其实未来战士的日本原名阿鲁戈斯呢，战士，他的阿鲁戈斯其实就是 Argos， 也就是希腊神话里面的白眼巨人的名称。而本来无名氏的阿尔戈斯战士，在后来其他主机的版本，终于出现了本名，主角的名称叫做 Zai。魔王后来仔细清查了一次，本作游戏登作的人类角色，除了主角之外，就只有仙人跟因陀罗两个猛男风格的老人。
然后游戏之中完全没有女人。感觉像极了一个硬汉的游戏。当年其实并没有感觉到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但是多年之后我才想到，一个完全没有女人，只有肌肉棒棒的世界，还被叫做圣地，这不就是 gay 的天堂吗？哎呀，原来这是一个胸贵系的 gay 炮游戏呀！正常通关流程应该其实大家都很熟悉了，但是如果要快速通关的话，未来战士里面有着这样的一个传说。据说真正的肌肉棒子可以不借助武斗神因陀罗的力量，就能直接挑战兽王。什么？一样神器都不用拿，就能够直接飞上天空崖城挑战兽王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就让魔王带领大家亲自来验证这个传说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练习一下空中漂浮的秘技。魔王已经测试过，我们需要先把控制器的连射功能调整成15 FPS。然后按 B 钮的连射跟 A 钮不放，按住控制器的左右键就能够让主角空中漂浮了。这样我们就可以到达很多以前无法去的地方。接下来到艾卢卡森林，将双头兽艾卢卡引诱到画面中间时，往右下角的空隙跳下，并使用空中漂浮。然后等主角漂浮到最右边之后，画面一转就会瞬间移动到一个特殊的位置，里面有天空之岛的首领天空树贝鲁萨。然后我们故意被打死之后，接关就会瞬间瞬移到天空树的魔王之间。这时候主角的血量要调整成再被打一下就死掉的状态，然后被打死的瞬间撞入右边的瞬移门。重新开始之后，我们就直接瞬移到天空崖城的兽王之间门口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挑战兽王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直接把所有的力量直接调到最强，然后精神力把血补一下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把锁链的力量加强。其实这个兽王打几下就死了，他手上有双头龙，其实要把等级练满才会比较好打，但他也不是一个很难打的，好，这样就过了。于是就这样就破台啦。我们来看小鸟啊。于是阿格斯战士就取回了武斗神的和平之门，就是这个小鸟跟彩虹。这个画面其实跟街机版的破台画面是差不多的，所以我们又再次获得和平啦。虽然已经是30多年前的游戏，但是不管是跟街机版相比较，或是与后来的续作相比， FC 的未来战士简单的剧情、明快的游戏方式、流畅的操纵性，仍然让它自己走出了自己特色，成为一款经典之作。仰赖于科技的进步，从所谓的次世代主机开始，很多游戏的画面跟音效越来越好，但是作为游戏骨干的趣味性跟设计的巧思，却常常没有跟着科技而更进一步。许多当年的游戏大厂也随着时间走向了衰败跟崩解。但经典就是隽永，老游戏的魅力就是在当时受限的技术跟容量的重重限制下，我们还能够感受到当时制作团队的用心。虽然时光不再，我们的年纪也渐渐变大，老玩家回味的其实就是那一份情感吧。那么这款阿格斯战士，也就是未来战士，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。我是魔王，一个外表跟内心一样变态的中年阿伯，我们下次见。